在入秋的时候，现在老人容易出现的一个问题是什么呢？老人在入秋的时候，老人有2个误区。第一个误区就是要去输液，上我们的诊所、医院、社区输液去，觉得快换季了，输入液疏通血管好，不对，不好，没有任何的好处啊。这样输液有可能什么呢？以前没用过这个药，可能会造成过敏。还有本来老人以前心脏就不好，你再输好的这种液体会导致心衰，啊，这个不要用的，没有预防性输液用药，避免一些心脑血管的没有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入了秋之后，大批的老人会出现心衰跟呼衰，为什么呢？天儿凉了，感个冒，呼吸道感染了，没当回事儿，我在家边扛2天吧，2天3天一下就心衰呼衰了。特别以前既往心脏有毛病或者肺有问题的，一拖那么1、2天，就一个小感冒就来医院，可能就一个大病了，就和一个鬼门关一样的熬过去。所以老人在过换季这个季节冷的时候出现了感冒的情况下，我建议还是及时的来医院查一下，用药观察看，如果严重了再进一步复查的，因为往往这个大病就是这样拖出来的。